一条手帕在魔术师手里瞬间变成了鸽子，精彩的表演让在场学生看得目瞪口呆。白鸽子，接着魔术师又从书中再度变出一只白鸽，全场欢声雷动。没错，他就是台湾知名魔术师捻力人，只不过这次不是在电视节目上表演，而是为了关怀偏乡地区的学生特地下乡演出。开心啊，因为不像都市啊，因为都市是人比较多，然后那个资源比较多。把鸽子从图片中变出来，最印象深刻，因为我觉得很酷。由魔术师捻力人以及歌手包伟明等艺人共同发起的魔幻与音乐响应活动，六号上午前往南回县的大武国小，他们除了表演也教小朋友变魔术，现场气氛是热闹又温馨。最后主办单位也送出奖助学金跟礼物，希望鼓励学生奋发向上，并培养感恩回馈的心。在金额上面、数字上面给予帮助，我觉得这个是还不够的，因为人其实是需要温度的。那我们亲自来这边带给他们很快乐的音乐，很有趣的魔幻魔术，再加上一些互动，带一些小礼物，我向他们内心深处，他们感到那种温暖。主办单位表示，这场公益活动预计将要走访全台100所偏乡小学，而大武国小则是来到了第33场，期盼各界人士能给予支持跟挹注，让爱心能继续传播到社会各个角落。原视新闻，整整台东大武采访报道。